这是上野公园的不冷池，可是现在这前面大片是莲花，但是现在季节不对，都是枯的。哎，被偷拍了。对啊，嗨，千万不要来上野这边吃，吃关东煮，超级贵的。不要吃，吃了千万不要吃！我才吃了三串就喷了1000。我是吃2个，可是你知道那个白萝卜，千万不要来吃。油豆腐，我在台湾吃大概20块吧。在台湾乖乖吃 710块特价的时候就好。真的很厉害。不要来这边吃。10倍吧，贵10倍吧。对，10倍的价钱，完全是贵10倍。真是10倍的价钱呢。贵10倍，超夸张的。加一个0。真的。真的。这一定要做记录，千万不要吃关东煮。在上野的野台。来日本千万不要吃关东煮。不是，这不要吃野台。没有啊，可是便利商店一串100啊。哦，我上次吃了3串，我上次吃了3个，大概300。你说便利商店吗？便利商店330。哦。330还好啊。还好吗？对啊。不要吃野台。就是这种路边摊的关东煮，不要吃，可以去吃拉面，吃什么都可以，吃高级餐厅没关系，就是不要吃关东煮，太浪费。你看这些莲花是要除掉的，没有很深啊，你要除掉才长新的吧？天哪，这一片除灰要除多久？对啊，整个要清掉要弄多久啊？超大片的它可能就是一整季都在清这个。对啊。然后一整个季都在清，然后夏天的时候就会全部长出来。所以它就是冬天的时候在清这个。天哪！现在在二重桥前站。然后这边来看皇居，这是护城河，皇居的护城河。又变天了。有看到我吗？有啊。哈哈。微笑。回眸一笑。啊，城堡好小一个。拿手过去来拍好了。二重桥，有那边还有蓝天啊。啊。到了二重桥皇居，二重桥，这边超大一片的。城堡这边，这里。不能进去了，就到这儿。
我跟他讲过了。欢迎我，欢迎来到我家。以后可以来日本，可以来这边找我。哦，这边有这个。拍照。啊！不小心跟他们分散了，一转头人就不见了，涩谷站人就不见了。现在往 NHK 电视台，希望会在那边遇到他们。看到 NHK 了，但是他们没来，完蛋了。找不到人了。会动的。这是我们吃的相扑火锅店的门口，花的。旁边应该是包厢吧，包厢。超酷的，这里幸福火锅店。办公室。很多位置在这里。哎，这是那个介绍的那家吗？就介绍这家哦，是哦。对啊，我有看啊，就这家。可惜没有表演，不然感觉这边有表演，感觉超酷的。135才有表演，今天礼拜4。这个是要淋上去，是藏牡蛎。那要看大家没有录。这是我们今天点的相扑火锅。你要给我淋上去哦，淋上去有办法。他气死了，我不起他的赞，好怕，好恐怖。这是在日本的最后一餐，传说好吃到掉泪的亲子冻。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哦。你流泪了吗？还没流泪。看起来是不错啊，490。好，开动。吃完了，超饱的，真的好吃。现在台湾时间不知道11点，日本时间12点。我们还在外面吃宵夜，吃完就要回去了。失望。没办法再吃了，所以很失望。好，因为没有办法再吃了，要回台湾会很失望。好，台湾我回来了。